用好结实吧。大家好，我是红秀，今天出来游玩，然后呢在田埂处呢发现了一大片的大宝贝，它呢既是一种营养价值非常高的野菜，也是一种非常神奇的草药。那么对于喜欢挖野菜的朋友而言呢，看到它我相信你绝对会走不动，一起来看一下是什么吧。一颗颗肥美又娇嫩的野菜呢，心里抑不住的激动。这都是大自然馈赠给人们的一种天然的野生食材呀。看，它呢就是刺儿菜，浑身布满了小刺的一种野生蔬菜，不仅营养价值高，而且呢它的药用价值也是不容小觑的。我徒手给大家去挖出一颗。大家先来细细端详一下这种植物的外貌，每一个叶片的外缘呀都布满了小刺，若说你不小心的话呢会被轻轻的刺到，而且呢叶片的正反两面呢都有一层纤细的白色绒毛。这种野菜呀其实在我们农村是最常见的野生蔬菜菜品之一，上了年纪的人呢一般都有吃过。以前呢生活条件比较艰苦，人们吃这个野菜呢是为了起到一个果腹的目的，现在就不一样了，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很多人呢都开始注重养生保健，又刮起了一股挖野菜的风潮。你知道吗，这个刺儿菜呢因为它本身呢就是一种非常好的草药，有很好的清热解毒凉血止痛消肿的一个特点，所以说呢我们小时候啊如果说是流鼻血了，大人呢就会采摘几片这个刺儿菜的嫩芽，然后呢在手里揉搓之后呢直接塞在鼻孔处，立刻就能止血，是不是非常的神奇呢？刺儿菜大家认清楚了吗？如果说您对这种植物有更好见解的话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给大家分享一下。我们每天都会给大家分享不同的花草植物视频，喜欢观看的朋友呢，记得点关注，下期视频再见。